我们同在一起过着超能的生活。晚安，祝有个美好夜晚。如果你在找我对好的盘子，就等一会儿。我等。好，你找到了，拜拜。夜幕已经降临，大都会悄悄蒙上一层黑暗。跟其他城市一样，夜晚会引出那些躲在下水道的夜行秽物。小八，晚上好。晚上好，明天见。我会是这座城的消毒者，我将会。好哎，捡到硬币。那是啥？会是哪个卑鄙的坏蛋？盲女、宝妞、斯塔罗。小声点，这些好可别闹了。难道是毒曼现身了？还是谜语人？哦，或许金属人？不对，可能是日历人，也有可能是杀手鳄、达克赛德、呀，视差魔、呀，或是小丑本人？哦，我才是他。好了，小丑，到此。啊？哦，涂鸦者，不会吧？好吧，这也是犯罪。哦，不会吧，我忘记带装备出门了。讨厌。有了。搞什么？想不想要来点颜色瞧瞧？出手吧，朋克头。揍他。哇，那什么味道啊？这个，这就是正义的味道。尝尝臭烘肉卷。啊，有病啊！好恶。是时候倒垃圾了。然后再来个香蕉皮送出场。你的笑话超烂。犯罪者永别了，没人能损毁我。哦，这个还挺酷的。啊！